大家好，我是林医生，今天讲打呼噜。林医生最近年纪大了，发现开始打呼噜哦，完蛋了，身边其实有很多打呼噜人。打呼噜其实和十男九痔一样，和痔疮一样，男人哦，到林医生这个年纪没有不打呼噜了。一项针对5713名美国居民的调查发现，24%的男性和14%的女性会打呼噜，但是到了一定的年龄，60岁的时候会突然人数就上升了，有60%的男性和40%的女性会打呼噜说明随着年龄的增长，这个打呼噜的几率是越来越高所以哪一天当你老婆不想和你睡了，很有可能就是你打呼噜太吵了。如何去诊断这个打鼾呢？这打鼾也叫打呼噜。打鼾其实就睡觉的时候上气道阻力升高，导致上气道软组织震动，产生一个声音。打鼾也分这个良性打鼾和这个严重的打鼾所以这个就是打鼾的这个国际诊断标准比如说和你睡的人发现你有粗重的呼吸声音。第二点是你自己从来没有抱怨过打鼾给你睡眠造成障碍。第三个就是没有任何的证据证明你打鼾是因为其他一些病理性的呼吸系统疾病导致的但上面我说的这3项打鼾都是良性的，叫原发性打鼾比如年纪大了肌肉松了就会打鼾比如喝太多酒比如你吃安眠药也会打鼾。但是如果你的打鼾有以下这些临床表现说明这打鼾非常的不好要特别的注意。如果你打鼾的时候同时伴有这些症状，叫高度警惕一个恐怖的疾病，叫 OSAS， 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这个 OSAS 这个病很有可能会让你猝死。那什么是 OSAS？ 顾名思义，这种特征就是你打呼的时候不是一直在打，而是打着打着突然就暂停了，然后再重新开始打呼噜这种类型的打呼噜会让你身体处于一个低通气的状态，让你很严重，全身缺氧所以当鼾声暂停的那一刻，其实是气道完全堵塞住了接下来大脑就会怕你死掉，一直要把你唤醒直到你恢复浅睡眠，翻来覆去或者直接就醒过来然后这个时候气道就再打开了但是很容易你又睡着了，你又开始打呼噜，周而复始直到猝死那为什么会得 OSAS 这个这么严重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病呢？第一个原因就是肥胖，这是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所以几乎每个胖子都会打呼噜你一胖，这个脂肪就会在颈部和喉咙周围累积，就会压迫你的气道。还有这肚子大的时候，虽然腹部的脂肪可以对这个膈肌去施加压力，限制这个肺部的扩张使得你呼吸更加困难。而且肥胖的打呼噜是恶性循环很多人以为打呼噜是睡得很熟，其实这是一个最大的误区这些人虽然睡了很久，但白天的时候还是很容易疲劳这种疲劳会让这些人更不爱运动，不爱运动他就更胖所以肥胖和打呼噜是一个恶性循环。你可以通过这个嗜睡量表评估自己一个睡眠状态第二个原因就是上气道堵塞比如说鼻综合偏居还有鼻息肉鼻肿瘤扁桃体肥大、腺样体肥大、血用水太大也会把气道堵住第三个原因就是抽烟喝酒，很多人抽烟就会一直咳嗽，导致这个气道的慢性炎症。那OSAS 恐怖后果，第一个就严重的心血管事件，比如说猝死或者急性心梗。2005年的一项回顾性研究就发现OSAS 打呼噜的患者在午夜或凌晨6点发生猝死的风险是普通人的2.5倍以上。这些 OSAS 的患者发生心梗的几率是没有打呼噜患者的6倍。第二个就是高血压病，2008年美国心脏协会就报告大约50%的这个 OSAS 患者患有高血压，然后1/3的高血压患者与这个 OSAS 有关。如果你有高血压，一定要去查一下有没有这个 OSAS 呼吸暂停。第三个就是认知障碍，长时间缺氧会对脑部形成不可逆的损伤流行病学研究就一致证明，OSAS 与这个抑郁症是有关系的患有重度抑郁的人有 OSAS 的可能性是普通人的5倍。2013年来自台湾的研究，在5年的随访中发现这 OSAS 组的痴呆的风险是普通人的1.7倍。那到50岁到60岁这个期间OSAS 男性患痴呆的风险直接就普通人的6倍第四个就糖尿病，在一项大型的队列研究中，轻度在打呼噜的患者2型糖尿病5年的发病率是7.5%，中度 OSAS 的患者是9.3%，到重度的患者就直接升到15%而在糖尿病患者中有86%都有 OSAS， 其中还有50%几是中重度的 OSAS。第五个就中风单纯一个打呼噜就可以让你中风，不需要伴有其他的原因很多人做磁共振发现没有症状的一个小型的脑中风，很有可能就是这个 OSAS 就是主要的原因那么问题来了，如果怀疑自己有 OSAS 这严重的打呼噜，要怎么去检查呢？OSAS 检查其实有个金标准，叫多导睡眠监测 PSG， 意思说你去做的检查100%就可以把它诊断出你到底有没有这个病。做的检查你就要全身去带满各种的监测设备，然后去睡觉多导睡眠就会监测脑电图眼电图肌电图心电图血氧饱和还有呼吸流量传感器。
那做完这个检查，你会得到一个重要的指标，叫 AHI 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就是你睡觉的时候每小时出现多少次的呼吸暂停和低通气哦。医生就根据这 AHI 的值和血氧饱和度来判断你 SARS 的严重程度。一般这 AHI 小于5属于正常的，那如果你 AHI 到5到15的就是轻度的 ，AHI 到15到30就是中度的哦。如果你每小时大于30次的低通气和呼吸暂停的话，说明是重度的 SARS， 非常有可能会猝死。你自己也可以简单的通过这个问卷来评分一下，总分大于等于3分的就是 SARS 的高危哦，小于3分就是低危哦。那这么恐怖的病有救吗？哦，有救，但是很多人都拒绝哦。因为打呼噜最主要的一个办法就是呼吸机，只要睡觉的时候戴一个鼻罩或面罩，呼吸机就会给你一个气体压力，打开气道哦。那如果呼吸机有效的发挥疗效，坚持使用的话，可以显著降低75%的中重度 SARS 患者的嗜睡症状哦。这时候你可能戴完呼吸机，白天就精神满满哦，不会再疲劳。不过更重要的是要记住，呼吸机不是让你改善睡眠质量的哦，它会长期挽救打呼噜导致的严重并发症。就2018年的荟萃分析发现，呼吸机治疗哦可以显著降低不良心血管事件的风险，然后这些合并高血压 SARS 患者通过这个呼吸机治疗，可以显著的降低家庭的自测血压哦，而且很多证据都证明呼吸机对情绪障碍的 SARS 患者是有益的哦，可以减轻患有严重 SARS 的老年患者的抑郁和焦虑哦。还有在一项回顾性的对立研究发现使用呼吸机中重度 SARS 患者糖尿病发生的风险还会降低47%哦，所以如果你没有这些适应症，尽快使用呼吸机治疗吧哦。第二个治疗方式就是口腔矫正器，通过改变舌头的位置和上呼吸道结构来改善这个通气哦，否则这适应症你就有口腔矫正器。第三个手术治疗哦，比如说你就鼻子里面就堵了哦，有息肉啊，有鼻肿物啊，有扁桃体腺样体肥大哦，已经堵塞了哦，这个时候你要进行手术治疗，这样才能解除这个梗住。第四个就吃药哦，其实没有任何一个药物能够证实对这个 SARS 是有用的，所以不要再乱七八糟去买什么保健品，跟你说是可以治疗这个打呼噜，都是骗人的。第五个是减肥哦，之前说的这个肥胖的打呼噜是恶性循环哦，但说实话不可能减得下来的，对不对？尽快用呼吸机来打断这个恶性循环，然后再去减肥，这个才是最有效的。可是非常可惜的是，很多的严重打呼噜的患者都拒绝治疗。为什么很多人拒绝治疗？第一个原因就是不认为这是一个病，打呼噜睡得这么好，怎么可能是病？第二个就是耻病感很多人认为这个很严重的病才需要戴呼吸机被别人知道这个多羞耻第三个认为呼吸机要戴一辈子，其实呼吸机可以打断你肥胖和打呼噜的恶性循环这样你就可以开心去运动，然后就可以瘦下来。这个时候瘦下来很可能你打呼噜就没有了，所以不用戴一辈子。第四个呼吸机会有幽闭恐惧，害怕呼吸机戴上去会窒息，气流很大，其实不要害怕如果有医生和工程师去帮你去调整呼吸机的参数，是指导后续的治疗很容易就适应了。其实国外的人他很胖，对不对？所以很多人都在用呼吸机，不然他们国外的人都死光光了好的，不说好累，不要再打呼噜了，我们救救自己吧，救吧！所以带给大家看一下，看是什么感觉医生也没有戴过，今天第一次戴不知道会不会恐怖然后是要怎么戴呀？再说这个要在上面，然后再在后面，在爱的回忆间体会。那现在开机了我就给它，气油来了，气油，这样子它就会，要气油了，等一下有气油，这样气油，要吹到鼻子，注意嘴巴要闭上才可以嘴巴要闭上才可以对，然后这样子它就可以通过鼻子进气，把你这个气道打开，那就可以睡觉觉。